气象不是说是干冷吗？对啊，说好的干冷呢？小心。看到了猴子。怎么办？我现在不太敢过去。哇，哎！是我们久违1个月1次的露营行程，然后结果又遇到下雨，对，希望等一下就停了。我们现在要去苗栗南庄，然后呢，因为营区这次也是属于低海拔，我们就想说悠悠哉哉的过去。现在是11:24，我们预计是12:41会到。营区会来得及吗？我觉得应该有机会，不然我们就是一直跟餐厅延后时间，超拍谁的。不然就是走着瞧。不要再演了啦，好尴尬哦。好不容易这个礼拜出门是抱持着非常开心的心情。哦，为什么开心？因为我把我该做的工作都做完了。什么叫做你该做的？这个礼拜的自己规划的细项，我把 podcast 的音档剪完了，然后如期的上线，也在后台都设定好，可以直接帮我发文这样子，所以这个弄好了，然后也剪了一部短影音，跟地瓜的甜点制作有关，会在今天的晚上6点钟上线。为什么是地瓜？因为我爸就在宜兰乡下种地瓜，然后他的地瓜种的给我就是种非常多，于是我们吃了很久的地瓜饭。就除了地瓜饭，有没有别的可以尝试？就想说，不然拿来做蛋糕好了。把这些工作都安在线上，都已经做好之后，就会觉得心情特别的舒服。有越来越上手了吗？哪一部分？就是剪影片还是剪影片啊，很脆弱，因为我的设备就是真的很阳春，设备很阳春。但是 podcast 基本上毕竟做了70几集，已经算是蛮上手的。你的电脑还是大学买的吗？不得不说，我觉得 iMac 真的很厉害，它用不坏欸，到现在都还可以使用，没有坏。但是我真的没有办法跑不动我的影片，所以无法剪影片。那我的影片都是用平板剪的，微痛苦。微痛苦吗？我觉得不止微，非常痛苦，非常痛苦。对，非常痛苦。你剪影片的时候会非常暴躁。所以大家可以认真把影片看完吗？如果喜欢的话，可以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。这条沿路超漂亮的。路都有小凉亭。对，刚下高速公路，已经到南庄这边了。我们到了今天要吃的餐厅，就是这一家落脚可丽露厨房，而且很可爱。它的门牌是一个烤箱，然后烤箱下面有它的招牌。要走进来，这里的环境感觉不错，进去看看吧。哇，是来欢迎我的吗？你朝我狂奔，就倒下来了，要倒下来了。他感觉是这里的水口。对啊，没有，这是他家。这是他家。口味上偏咸，
然后它的海鲜其实蛮新鲜的，所以整个鲜味都融合在这个饭里，很好吃的，对，好吃。它是烤饭，它不是炖饭。炖饭会把酱汁烤得比较干，炖得比较干嘛。它是烤饭，它还有一些本身食物的酱料，还有这个酱汁在里面。所以你觉得炖饭跟烤饭的口感不一样？炖饭会炖，米粒好像比较硬，这个米粒比较软。你懂我的意思吗？对。它味道很浓郁，海鲜的味道。粒粒分明啊。没错。真材实料。不知道切开这样看会不会？像日本在日本吃的那种咖喱蛋包饭，哇，可以耶，好成功哦！它的咖喱味道偏甜，但它的香气很浓郁。它的辛香料的味道，口感加用这个它蛋包饭，这样直接搭配合在一起吃，赞！日式汉堡排，应该没什么筋吧？本身肉的腌料很香。我们点的是小心啊！原味可丽露，而且上面的小花花都是他们自己种的，是可以吃的。还是你需要刀子？哇，烤啊！外皮焦糖的脆皮，口感层次很丰富，很脆，里面很绵。它是双重口味的夹击。会甜吗？甜吗？外面它是用焦糖烤，我觉得是甜的。但是不会很甜，苦甜。对。这件就是如果你有来南庄，然后你已经吃了很多遍南庄老街的客家料理，就可以来这边吃，很值得，非常值得。这产业道路也太可怕了吧！现在山区一片雾蒙蒙的，距离我们刚刚吃饭的餐厅大概开车5分钟的时间，有一个护渔步道。蓬莱溪护渔步道，对，里面的话，就是有富裕，属于本土台湾的一些鱼类。它整趟走下来，如果脚程比较晚的话，据说是大概要2个小时的时间。这个蓬莱生态自然园区是完全免费的，这边有一个很大的停车场，我们刚刚把车停在这边，然后待会就要进步道。这里就是步道口的地方，还有一个步道入口，这里滚下去大概就是保龄球的程度，保龄球，它是很可爱。这是什么？他说你现在位置，这里到七星宫要60分钟，它大部分都是平缓，不会是像那种爬山啊往上爬，所以走起来应该会比较轻松一点，是舒服的。只要小心不要滑倒就好。对，其实我们蛮喜欢安排露营的这个礼拜，就礼拜5先夜冲，然后比利就请1天假，我们就会到处走走。如果你们又来南庄附近露营，因为附近其实很多的露营区，你们有来这里露营的话，真的可以安排一个下午，然后来这里走走，
去附近吃饭，非常惬意悠闲，而且遛小孩也很方便，拍照什么的，做生活记录簿，超适合的。七星宫到了，在我们的后面，走的还是蛮舒服的啦。我们现在在干嘛？我们现在在登山刚回墙。来路上看到一只山羌，小山羌，山羌是小小只的，然后在这个路中间，然后吃东西。我说我们现在就像在守株待兔，因为他刚刚从那个地点跑出来，我们就觉得说，等一下他也会从那个地方跑出来。啊，通常守株待兔是形容很笨的人，很笨的人，你也是很笨的人。守株待兔的结果是吧？我们刚才最后放弃的时候，在那个地方听到一个，你就被吓的什么？然后我们走近一看，发现一只小小只的，真的是山羌哎！因为我在叫他说不要看了啦，走了走了走了，然后突然听到有没有听到山羌的声音？试问你，走到一半遇到野生的猴子，该怎么办呢？他也在看我们，而且感觉不止一只。哦，一只接着一只，又一只。除了山羌之外，还看到了猴子。怎么办？我现在不太敢过去，哎，还蛮大只的。很大只。怎么办？我们没有香蕉，我付不起关税，但我们两只属猴，属这样猴，算进去。哎，同类，我们是同类吧？同类，都是猴子猴孙啊。哎，本是同根生哦。 Node VPN 没有业配，没事没事，我们平安通过了。哇，不然我们确认过眼神，对确认过眼神，对他们只是路过，对，并没有要强制收过路费的意思。我们走一趟出来了，耶！ 5点半，天都黑了。哎，因为地板湿湿的，所以就尽量不落地，帐篷落地就好了。这个是肉干哦，肉质。我们现在要来煮晚餐了。今天的晚餐是我到全联去买的，这个叫良金牧场的金门高粱半筋半肉牛肉面。你当做是意大利面，是有点没有成功，没有很漂亮的散花。好
香哦！茼茼蒿味吗？蒿味道整个都跑出来了。嗯，啊，超喜欢吃茼蒿了。冬天就是可以尽情的吃茼蒿菜。耶，干杯！干杯，牛肉面干杯。应该这边。嗯，刚刚那一包99块，可以2个人吃。再加点青菜啊，再加点自己喜欢的蛋啊什么的都可以。现在一刻都无法离开暖炉，越晚天气越冷。然后我已经洗完澡了，跟大家分享一下这边洗澡的心得。因为 B 区旁边就有4间卫浴，那刚刚只有我一个人洗，水压就是又稳又强，室内空间很大。那唯一美中不足的就是，因为它本身有附沐浴乳跟洗发露，但是有可能是快要用完了，不足来不及补等等之类的，所以建议啦，如果自己有自备的话，还是比较保险一点的，因为这段时间是我最期待的。就大家洗完澡之后可以聚在一起，然后喝喝饮料啊，喝喝小酒啊，吃个饼干聊聊天，在享受这个夜晚静谧的时分，可以特别的安静，然后特别的能够感受到就是人与人之间很靠近的那个氛围跟距离，我很喜欢。我觉得是整个露营的时光里面最令人期待。大爱心。我刚好也买雪山。检查进去吗？饿了，看就饿了。我可以这样子，可以，可我怕你烫。会吗？会啊。那你听这个声音，哦，烤。我想什么东西烤过就整个回春。大家早安，现在是第2天的早上，大概已经10点了。因为我们昨天太晚睡了，所以都没有人起床，大家都还在睡，而且还可以听到打呼的声音。那我就先起来带大家做个营区小介绍。我们现在停的红色那台车子是我们的营位，我们是 B 区的1帐包区。那可以想象一下，是梯田式的。B， 然后上面一层是 C， 在上面一层是 D。那 C、D 区的话，都是属于3帐包区，所以现在还蛮热闹的。然后一路走过来，有一个超长的斜坡，这个斜坡无法想象这有多陡。放下来，大家可以看到，就是真的是超级陡的陡坡。上去的话是 GH 区。做个早晨运动啊，起来走一走，真的很陡。你知道我们昨天啊，在搭帐篷的时候，因为陆续有路有道嘛，然后 GH 区在这个斜坡上，就有车子疯狂打滑，怎么样都上不来。它需要一点技巧，营主会一直引导。可是感觉如果要选这个斜坡的话，车子的底盘可能自己要考虑一下。路是蛮好的，蛮平的，大概都是柏油啦，这应该是有铺过的柏油路，是好走的。只是那斜路非常非常斜。好，会喘呢，给大家看一下。现在到了 G1、G2区。那目前
G1、G2区的话，好像有人，所以我们就不过去了。我记得应该是木栈板，详细的资料的话，到时候再用别的方式来补充给大家。这些营区真的很有森林的感觉，沿路都是爬坡，然后周围都是超级高的。这个我也不知道是什么树，它没有随着季节变色，但南洋杉吗？跟上次有点像。我们现在到了，算是营区的制高点吧。H 区现在还没有人。早点起床带大家看。我觉得它还蛮棒的是，它每个区域基本上都会有这种大型的垃圾桶跟回收桶，垃圾就比较有地方可以放，这边还蛮方便的。这边也有属于 H 区的卫浴设备，跟一个是备品区，就是你可以放冰箱啊，什么饮水机。果然，好给大家看一下，3位饮水机1台，冰箱1台，厕所应该都是很干净的吧？现在还没有人。有洗发精、沐浴露，但是相较下面好像稍微再小间一点。他们的吹风机是小台的，所以如果你们本身是头发比较长、头发比较多，冬天建议还是自备吹风机，不然会吹很久。那有一个小小心得发现是，厕所它就是单纯是坐式嘛，然后没有任何男性小便斗，所以等于坐式就是有需要坐的跟男生如果需要上厕所，他会都在同一个空间里，会比较容易马桶会脏脏的。这也是小小的缺点。我后面这边啊，还有个步道上去。我想啦，也许是营主他们在官网有介绍他们的森林步道，可能是。但除了森林步道之外，昨天我们去的那个护渔步道，很值得推荐给大家。其实也不用开车，从这边走路5分钟就会到了，是真的很近。开车1分钟，走路5分钟，够近了吧？基本上，我觉得你订 H 区的人就是一世独立了，你应该不会想要下来，你应该不会想要四处去走走。真的，营区好大好大，然后每一区又是高挑之中再高挑，所以我发现 B 区、C 区、D 区最平易近人的，车一开上来马上就到了，然后厕所又在旁边，又很方便。如果你喜欢露营的时候是享受宁静，然后尽量不要被嘈杂声音影响的话，G 区、H 区推荐给你。D 区在这边，那往上的话就是 EF 区，因为有人，那我们就不上去了。现在大家都还没起床，已经11点12分了。大家自己来煮泡面，是我近期的爱，好好吃哦！它是很传统的那种精致肉，就是肉燥面，很传统的那种台式泡面，赞爆！
折点。哦，要连线呢。淋玉米的感觉。你要嚼个烟草。谢喽，谢喽。来一周。你这个看起来不像要投球。这个太长。公园阿嬷太。哎，你看，这里还有小朋友可以玩的地方，小草游乐区。还有泳池啊。游泳池，对。哎，需要家长陪同哦。小朋友，你的家长嘞？我没有讲。其实蛮深的耶，那个夏天来一定很棒，可以那个玩水消暑之外，旁边还有父母的情人雅座。哦，很会形容哦。就是很 chill 啊，坐在这里，然后那淋咖啡哇，水水淋咖啡，然后小心啊，别滑倒哦。来之后等那个夏天的时候，他就会把这个移到泳池旁边，然后就可以直接溜下去。还直接跳水，耶，开心！今天找到营主来帮我们一起分火，好开心哦！我们第一次分火，不知道要准备多少木材，担心不够烧的夜晚会冷到迷迷冒冒。想不到营主超佛，居然还供应免费的木材供大家使用。哇，好香！吃得完吧？还有茭白笋，茭白笋超好吃哎。可以啦。一盆蛋。我倒太多下去，变烘蛋了。哦哟，第一次它这么漂亮。我们这次露营成功，沉浸森林，拜拜。